一条视频把沙漠河马全部扫荡一遍，冰箱填满的感觉也太快乐了，怒花了我2000大洋。蛇年到，福气绕，在过年之前，咱们势必得狠狠囤一波货呀！原来大家都开始疯狂囤钱了，我也赶紧一头扎进去搂它。除了我每次都会买的烘焙产品啊，我还买了好多肉类、鱼、快手菜、蔬菜、瓜果，全给他买了。今年过年我就宅家爽吃，不出门，怕我们囤的。这一车花了1600大洋。河马就在山姆对面，咱们顺便也逛一下。这个草莓蛋糕我冬天还没吃过呢，这个奶皮子酸奶超级好吃，赶紧囤。饮品是我过年期间最快消耗的，我也买了好多五颜六色的。这个瓶子上的字放在家里寓意也蛮不错的，这个好喝。在这边又进行了一波查缺补漏。这个虾子巨大一只，正好4只，一人一个，7买8买，又花了593，大包小包的回来了。先把一些需要冷藏冷冻的赶紧放冰箱。过年前我还给家里换了一个新冰箱，之前那个旧的实在是太小了，这个特能装，正好够我囤年货了。把冰箱装满的过程真的让人心情愉悦。我选的是东芝大动梨冰箱，原木条纹搭配烟染釉面板，跟它的名字一样，很像大动梨。再往储水盒里加点水，按快速制冰，60分钟就能急速制冰啦。我这种雷脑袋终于实现了冰块自由。还有囤来的水果就放在这里，自带进口保湿膜，放1周和刚买回来一样新鲜。我的小饮料也准备好了，搭配上一桌的小甜甜，那咱们开动吧。首先是这个榴莲大福，香了我一路了，每个都是软软胖墩墩的，我特别喜欢吃糯叽叽的东西。哇天哪，巨好吃！里面那个榴莲果肉味道很纯正，感觉就像是用新鲜的那个牛岩馅。每次吸它感觉就像在吃捏捏乐，反正你喜欢吃软糯的，喜欢吃榴莲的就必冲这款好吧。我妈太爽了，空调房里面喝冰饮。以前我真的很讨厌胡萝卜，那长大以后突然有些东西我变得很喜欢了。巧克力树莓华夫，这个好像是新品，每一片真的挺厚的呢。它上面有巧克力脆珠，巧克力味儿做的还蛮浓的。就这个华夫我觉得不咋好吃，它的华夫饼有点太干巴了，而且没有黄油香，但它又用的是我最喜欢那个巧克力瑞士卷的馅。这一款属实是大佬带飞的。中间的夹心是有2种口感的，一种是奶油，一种是生巧。光吃馅的话，我觉得巧克力味儿非常好吃，尤其是跟树莓的一比，它这块树莓酱特别的酸。这个华夫饼皮我还觉得比这个稍微软和一点呢，整体走一个食之无味弃之可惜的风格。就我不知道为什么里面这个淡奶油啊，我尝不出一点奶香味，它就像在吃一种黏黏糊糊的东西。然后这个我很喜欢，哇，它这味道真的很像在吃那个比利时焦糖饼干那个味道，哇，做贼像，然后还有一种咸咸的调调。它的千层皮就是外面会有点干，但里面层次做的非常的好。哇，这个味道上山姆创新的很成功。还有这个哈豆，说是使用了53%纯脂黑巧，它这里面是巧克力奶油，整体口感是比较轻盈的，我觉得还是广什么连胜的好吃一点。它这个整体巧克力纯度感觉就是欠一点点，但它这巧克力是加一点点咸调进去的，这个还蛮特别的，做的倒是蛮皮薄馅大的。我准备把这些吃过的冷藏品再给它放回冰箱里去。不得不说，这个冰箱容量也太大了，收纳冰箱的感觉特别治愈。才到几天我已经爱不释手了，真的是颜值与实力并存。海盐芝士软麻薯，那旁边有夹心的。吃第一个的时候，我觉得没有那种大麻薯球好吃，它这口感还挺神奇的，它有点像发糕的感觉，特别蓬松。看了一个朋友说这要打30秒，我打10秒直接就扑出来了。加热以后一微波炉的香气，黄油香被激发出来了，里面的馅也爆浆了，加热吃会好吃很多。烫的我在嘴里又炒了一遍。这个三明治有没有爱吃的？整个烤的好脆，它这个加热和不加热完全是2个概念。空气炸锅真的会香好多倍，不加热的话你会觉得这2层什么玩意儿。你们的鳕鱼排也特别好吃，就像是鳕鱼堡一样，但没有鳕鱼堡那么多酱。空气炸锅以后，你们的鳕鱼排也是那种酥酥脆脆的了。哇，肠也是新鲜出炉，不
敢咬，它里面是爆浆的。哇，芝士味巨浓，这是我第一次吃的，哇，我好喜欢。它本身汁水就非常的丰富，我觉得这个适合配沙拉，因为它里面芝士会有点咸。香拽了，常毅用牙齿轻轻一咬就崩开了。不好意思，衣服也想吃一点。我最近刷到好多买烤肠机在家里用的，我好心动啊！尤其是碰到了好吃的烤肠，太香了。甜咸有弄一下，这个是霸气草莓蛋糕，因为它的草莓个头比较大，16个。之前他们家还有一款草莓蛋糕，那个草莓个头就比它小一点点。直接来上一勺。它这草莓看着异常的红，是上面刷了一层果酱，但不过草莓本身也蛮新鲜的就是了。我觉得这个还可以，蛋糕胚也是比较薄的。过年嘛，就得吃点这种红红火火的。谁还记得盒马家的初代网红是那个白玉卷？好像是，哇塞，多久之前的记忆了，现在好像就没有了。不过盒马甜品品质，我觉得是每年都有进步的。进步的点体现在我踩雷的次数越来越少了。试一下这个蜜烤红薯牛乳，听这名字感觉很好喝。你闻的话会有一种很浓郁的烤红薯香，但进嘴的话其实蜂蜜味占主导，也有可能是我前面甜的吃多了，我给家里其他人吃，他们觉得这个很好喝。哇，这玩意我真的尝了老久了，烤的焦焦脆脆。好香甜，它不是那种甜腻的甜，它好像旺仔小馒头，就是那种最简单最质朴的面香，我愿称之为中式蛋挞，里面也是微微流心的程度像蛋挞心一样。哇，整体就是个奶乎乎的。感觉可以作为年夜饭的最后一个甜品。这个作为年夜饭的倒数第2个甜品。你不要告诉我年夜饭你只吃甜品。哇，紫米的清香。不过这个吃多会有点甜，它甜度有点高。它是有3种层次的，里面也是这种流心的质地，中间那层像麻薯一样比较拉丝。哇，这把真的吃爽了。花了我2000多大洋，测评大概有10样东西，那最后我就用这个8宝紫米饭，祝大家蛇年都蛇全蛇美，吃饱吃好啊！你们还有什么年货推荐的话，也可以分享在评论区哦。拜拜，再见了。